第621集岳阳宫。前辈不要说笑了，交换也是在双方实力差不多的时候才能进行。在下只是一名元婴中期修士，岳阳宫有元婴后期的大修士坐镇，怎会将晚辈这点修为看在眼中？而且岳阳宫明显将2只浩洋鸟当成宗门的传承灵禽，更不会让我等摘取灵羽，导致此鸟修为大损。而我拿出交换的宝物价值太低，岳阳宫肯定看不进眼中。拿出的东西过于稀有，恐怕又会引起岳阳宫杀人夺宝之心。我一个外来散修，又在对方势力范围之内，岳阳宫可不用顾忌什么。我也没兴趣将自己的安危寄于对方的一念之间。若是有元婴后期的修为，我说不定真会照前辈之言试上一试。你说的也有理，不过你已经在山脉边缘处四处逗留了10余日了，难道就这样静待着那浩洋鸟自行飞出来不成？而且我看你的举动在找什么地方似的，到底打了什么鬼主意？没什么，只是在找合适的地方布置陷阱罢了。布陷阱？我就知道，你既然敢打岳阳宫主意，肯定有些鬼门道的，写出来听听。哼，等晚辈找到了合适的地方，前辈就会知道详情。倒是岳阳宫有一大一小2只浩洋鸟，哪一只更适合下手呢？这还用说吗？大的那只浩洋鸟听说有妖兽8级的修为，你觉得短时间内能收拾掉吗？这倒也是，要不是他们这种上古灵禽灵智开启极难，在人界根本无法化形成人，又怎会甘心受到岳阳宫的驱使？我可没有把握对付这种大神通灵禽，至于小的听说弱一些，只有7级的水准，对付起来应该不成问题。不过若是用8级浩洋鸟长灵炼制3焰扇，威力肯定更大一些。算了，世上哪有十全十美之事，对付8级浩洋鸟不是一点机会没有，只是风险太大，稍微耽搁时间，恐怕就惊动了岳阳宫的修士。我可不想重演天蓝草原被人追杀的一幕，还是对付那些小些的浩洋鸟更为稳妥一些。你想的也不错。不过这2只浩洋鸟无论大小，大半时间都是待在岳阳宫中的，偶尔才会出来，在岳阳宫外100里内活动一下，轻易不会离开山脉中心处的。想要得手，下面就要看你的手段如何了。这个放心，先前用梦引术已经从一名岳阳宫弟子口中套出了浩洋鸟的出宫规律。岳阳宫的人为了怕2只灵禽待在一起不好管束，特意将2只灵禽每月错开时间出去放风，这就是我们的机会。既然你知道其中的轻重，就不用老夫再指点你什么了。不过可千万别耽搁了进京的交易会啊！我的魁偶还缺几种材料，应该在那里可以找到的。进京拍卖会作为大晋3大拍卖会之一，10年才一次，我自然不会错过。此前事情一了，我们就赶到进京，然后再去大晋东部找那几只恶蛟去。这就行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你这段时间的所作所为还真是让老夫刮目相看呢。老夫原以为你要收集如此多材料，最起码也要3、4年时间，没想到你双管齐下，连明抢暗夺的手段都毫不犹豫地用出来了。短短1年时间，就将所需材料都收集得差不多了。这种杀伐决断，可真是老夫没有想到的事情啊！晚辈也想慢慢用稳妥方法搜寻材料，但时间不等人。前辈元神虽然有养魂木滋养，但明显比以前虚弱。晚辈若想亲眼见到前辈的元婴级傀儡，也只有抓紧时间了。你也算是有心了，我也知道瞒不过你的神识，顶多再坚持3、4年吧，我的元神就真要溃散了。不过看你收集材料的速度，在我轮回前将魁偶炼制出来，倒是大有希望之事。前辈自从和晚辈相遇之后，前后后帮了晚辈诸多次了。韩某也并不是薄情寡义之辈，这些一直铭记在心。前辈的心愿，在下一定会尽力助前辈达成。其实我帮你也只是要自保而已，毕竟我若是落在了外人手中，恐怕下场也好不到哪里去。大眼神君也感慨地说句大实话。韩立笑了笑，当即人身形一闪，青光闪动间，整个人就迎风化为无形，再次隐匿起了身形。
2日后，韩立出现在另一座巨大的小山谷中，此山谷被大片桃林覆盖，到处粉红一片，桃花遍地，竟是一处景色秀丽之地。韩立身形漂浮在山谷上空，观察着谷内的一切，又将神识放出，将附近100里都观视了一遍，脸上终于露出了满意之色。不错，这地方位置很偏僻，附近也没有任何一名岳阳宫修士，山谷也很适合布置阵法，就是这里了。韩立喃喃自语几声，人就化为一道青红，在桃林中心处落下。韩立二话不说，立刻在山谷中忙碌起来，一口气光是各种阵法就用阵旗布置了不下7、8套之多，而且大多都是那种阻断气息、隔绝灵气之类的禁制法阵，真正那种可以起到困敌效用的法阵也只有2、3座而已。另外还在这些阵法之上单独布置了一套幻阵，将桃林的真实情况掩盖了大半。大眼神君看到眼内自然好奇，总算强忍着没问，继续冷眼旁观下去。布置好了这一切后，韩立却没有马上行动，而是在桃林中心处盘膝坐下，入定起来。第3日傍晚时分，一直入定打坐的韩立终于睁开了双目。他抬手看了看黝黑的天空，手掌一翻，一块月光石出现在了手中，将此石往空中一抛，一片乳白色荧光洒下，将附近桃林映照的光明大放。韩立默不作声地起身，再摸出一块数尺大小的红珊瑚出来，往一棵桃树下一放，接着又掏出了一个玉盒，并打开了盒盖，露出了一株单茎13叶的寸许大灵草。此灵草白蒙蒙的，散发着淡淡的霞光，正是他不知道催生了多少次的霓裳草。这就是你准备的手段？等韩立将霓裳草移植在珊瑚上，一头雾水的大眼神君还是忍不住开口。他虽然见过韩立用这种灵草喂养噬金虫，效果非常的不可思议，但现在拿出此草还是让他大感疑惑。其实此草还有个别名，叫做诱妖草，不用再说什么，前辈应该明白晚辈的用意吧？诱妖草？难道你想……不错，6日后那只小的浩洋鸟被放出来透气时，到时，哼。方武是岳阳宫的一名筑基期中期修士，这种等级的修士在岳阳宫没有1000也有800。按理说应该是宫内一名无足轻重的人物，但实际上恰恰相反。不要说他是筑基期修士，就是一些结丹期师叔师伯见了方武，个个都是客客气气，丝毫没有视其为晚辈的样子。宫内有什么好处下来，他也是筑基期弟子中第一个得到的。这些都让方武在岳阳宫中混得极为不错。不过他心中得意之余，却知道带给这一切的只不过是担任的职司所致。他恰好是门内照看较小一只浩洋鸟中的修士，之所以会选中他，是因为他天生就有一些通晓禽类言语的特殊能力，别人无法代替，否则按照浩洋鸟的珍惜程度，怎也轮不到他来照看。毕竟所谓的照看，在一定程度上也可以驱使此灵禽，这自然是非同小可。他负责的灵禽修为较浅，也可以稳胜结丹后期的修士，直追元婴级的存在，这就难怪其他修士对方武大为的忌惮。专门照看灵禽已经有30余年，方武倒是一直顺手的很，唯一的麻烦就是无论修炼打坐，他都不得不和灵鸟整日的待在一起，甚至连让此灵禽出去透气自行飞动的极短半日时光，他都不得不中断自己的修炼，暗中远远追随，以防出了什么意外。不过对此方武倒是一点也不担心，10万里的天岳山脉全都是岳阳宫的控制范围，又会出什么事情？心中这样悠然想着，这一日方武跟着飞出了鸟舍的浩洋鸟，远远地跟在后面。这只浩洋鸟体型不算大，但丈许长的样子，其尾部有数根长翎占据一大半长度，
远远看去，此鸟犹如一只火红的巨孔雀，但世上又有哪只孔雀会有这等火红艳丽的羽翎？灵禽明显有些兴奋，一出了岳阳宫禁制，就扇动着火红的翅膀，在空中不停地旋转飞舞，丝毫没有发现后面还跟着一个人。若是用普通的方法，方武自然瞒不过浩洋鸟的神识，但是在出来前，他就早已在身上贴了一张宫中特意为其炼制的脸息符，故而即使他修为低浅，仍然大可放心不被浩洋鸟发现。看着此鸟如此高兴，口中发出清明的样子，方武会心一笑。和这灵禽相处久了，他自然明白浩洋鸟此刻正处于极度愉悦之中。看来今天外出一趟，可让此鸟安安稳稳地待足了下半个月。就这样，浩洋鸟在岳阳宫上空不慌不忙地盘旋了好大一会儿，然后突然方向一变，开始向外围飞去。方武丝毫不以为意，按照此鸟的习性，会围着岳阳宫在方圆100里范围上兜上一个大圈子，才会满意地飞回宫内，故而也从容地慢慢跟了上去。但是这一次，他随着此鸟飞行了30余里地，意外却发生了。原本兴高采烈的浩洋鸟突然双翅一顿，接着口中鸣声一变，尖锐凄厉起来。后面的方武一听此鸟鸣，为之一怔，尚未明白怎么回事，就见浩洋鸟急展双翅，身上冒出了数尺长的赤红火焰，方向一变，破空而走。几个闪动后，就化为了一颗巨大火球，射出了数百余丈。这一幕让方武吃了一惊，随即吓得魂飞魄散。他醒悟过来后，急忙从身上掏出了一块玉牌，拼命地往其中注入灵力，口中同时发出一种类似鸟鸣的古怪叫声，想要将浩洋鸟召唤而回。但是远处火光中的浩洋鸟仿佛听到了召唤，但是身形略微迟疑一下，最终发出了几声更加聒噪的叫声，就头也不回从天边消失不见。方武见此，脸色瞬间苍白无比起来，直直地漂浮在空中，竟一时不知如何是好。但是片刻后，他想起了什么，豁然从储物袋中掏出了一张传音符，慌里慌张地对着符箓大声叫了几句，就不加思索将符箓往空中一抛，顿时化为一道火光，直冲岳阳宫方向激射而去。而他自己则一咬牙，紧握了一下手中玉牌，往浩洋鸟消失的方向玉气追了过去。不管是否真的能追到，他都不能在这里干等下去，否则被几位师祖遇见了，非得重罚不可。就在方武奋起急追，天岳山脉其他有灵兽的地方也同时一阵大乱。在山脉北部，几名岳阳宫低阶弟子正拼命用银丝勒住身下一头秃鹫般的巨大怪鸟，以强行控制这些低阶灵禽突然改变方向失控的举动。不一会儿，人人累得满头大汗，可身下灵禽仍是狂暴之极，拼命掉头向着某一方向冲去的样子。山脉边缘处的某一个隐秘树洞中，一名身着黄绿服饰犹如枯木般的蒙面修士，正用一只绿光闪闪的大手死死按住一只尺许长的乌黑蜘蛛。看着眼前妖兽一副龇牙咧嘴的暴怒样子，此人目中闪过惊疑不定的神色。南天峰岳阳宫一处被禁止遮掩的密殿中，一名身着紫袍的白发老妪用手抚摸着身前趴着的另一只浩洋鸟。此鸟看起来和方武的那只一模一样，只是体型稍大一些罢了。而老妪清楚地感应到手下灵禽从刚才开始就丝毫征兆没有，焦躁不安起来。要不是他接连施法强行安抚此灵禽，此鸟非得飞出密殿不可。他脸带一丝古怪，不禁沉吟了起来。